师，你们从哪来的？阿姨说得三个小时来的。小春那郑州放美女，每年这样，我也是从郑州跑过来的，从郑州跑过来的，专门为了吃这碗鱼，确实不错。吃。这个是咱们开封地道的一个特色美食，嗯，啊，用的都是，野生的一些小草鱼，都是野生鱼。对对，因为咱们开封不是离黄河很近嘛，附近都会有那些小野坑啊，都会有这些鱼。咱那个是不是可有名了？没有名，就是一个老传统小吃，味道可能没有你想象中那么惊艳，但是它是最淳朴的味道。你看我把这个鱼捞出来，你会发现它的大小基本上是一致的，这都是初步筛选的，筛选过之后，然后开始一个一个用手挤，这样你吃的鱼是不苦的。清洗过之后再开始炸，三分烩七分炸，黄焖鱼不能吐刺。阿姨，您吃这鱼有刺吗？哎，看到没有，不能让顾客吃出来。没有，我那个冰是玉子冰啊，叫玉子冰啊，要连了一个高蛋白的东西，一个都懂了，吃一个都完了，它是个配头啊，加上茄子。猪脚还是柳玉是吧？对，这些都是配的，都是老传统的。我也能带这个茄子，我一会儿给你焖啊。茄子是现的，加点糖，没问题啊。免费加糖是吧？对，这是咱开封老传统，取糖。黄焖鱼的糖其实是一绝了。哥，它这个糖好喝呗？好喝，喝两碗了，喝两碗了。不够再续啊？吃馍不吃老师？吃啊。这个是黄焖桥。嗯。我平时吆喝着吃着鱼吧，黄焖鱼，我其实懒省事儿，后面还有一句是他又嫩又炸了黄焖茄子。这是老师傅是吧？对对，那是我父亲，他是第一次带传统人。我要小份一个窝窝。好嘞，你小份一个窝窝。好嘞，那来。糖不够甜啊。您坐呢。你是第五代传人是吧？对，我是第五代传承人。现在就是完全找您接手了呗。嗯，我还没有完全接手，只是说。我爹不放心，他怕我给他卖砸了，他得再培训一段时间。我在这儿已经四年了。嗯，咱这个店开多长时间了？咱们这个店坐落的时间并不长，坐落才十几年，十一年左右。但是呢，我们之前在夜市也待了十几年，然后再往前是骑着三轮车游街串巷。你像我说的话，追溯至少有一百年，因为你的非遗盘没有一百年的话是下不来的。咱以前能买几锅这个呀？按桶，差不多一天也就一两桶。一两桶，因为这个鱼挤得很麻烦，你想想坐在那儿一个一个挤的是个什么样的状况啊？趁手所以说啊，对，所以说是早上到中午卖，下午就回家要准备第二天的东西。那一天大概有多少跳啊，小鱼？那我没数过，那这成千上万的是肯定是有的。黄焖鱼的特色就是汤不能腥，鱼不能苦，不能吐刺，不能电牙。所谓的电牙就是你的鱼一定要进的就是最好的最新鲜的，味道没有你想象中的惊艳，但是它真的是最传统的，不存在什么百年老汤，每天汤都要换新。开封这个鱼确实是很，因为之前这个黄焖鱼有的不会做的或者怎么着，可能就把它给卖坏了，让很多顾客就对这个黄焖鱼印象并不好。就想给这个黄焖鱼挣下命。也不是说挣下命，就凭我们自己的努力，就是老城黄焖鱼是这个味道，传承几代人的。有塑料盒，我这塑料盒。有。咱生意怪好啊。哎呀，今天可能是星期天吧，那老顾比较多一点，还有客多人比较支持老传统黄焖鱼，特别感谢。糖不够来续啊。开封老陈黄焖鱼，这一碗是15块钱，有一些黄焖鱼，然后还有一块这个鱼子饼，鱼全是这种小鱼，一堆堆的小鱼。先尝一口这个汤啊，他们说汤特别鲜，真的满满的鱼鲜味。他们一开始说吃不到鱼刺，我觉得怎么着都能吃到一点点的应该，但是真的是一点鱼刺都吃不到。汤不够，配上。配上这个店里的花酒，这个真的就是传统美食的味道，传统美食都是这种味道，它没有什么乱七八糟的香味。但老板说这是配菜，主角还是这个黄焖鱼。这个面的含量比较多一些，就是带着鱼味的面饼。
味道真的也不错。这家店可能因为名气太大了，就是在网上好评坏评可能参半，老板可能也是被网上一些评论给影响了，说话的时候明显感觉更认真了一些。但是他们坚持做这个传统黄焖鱼的这个心思是能看出来的，老板一直在提示可以加汤，这个汤真的挺鲜的。嗯，谢谢。吃出来刺吗？没有，就吃不到刺的存在，感觉不到刺。对，一吃到刺就完蛋了。对，做法很挑剔是吧？对，这个鱼选的也很挑剔。老板还掂着那个勺子，主动给顾客一个人一个人夹它。这汤真的太好喝了，热的更好喝，怪不得一直有人去加汤。味道其实跟那个老式的小酥肉比较像，只不过它这个鱼会比那个酥肉更筋一些。像这种老手艺真的必须是要有人去传承下去的，如果没人做的话可能以后我们就再也吃不到了。祝他们能做得越来越好。